声在沙沙作响，敲打着谁的惆怅。思念在一瞬间生长，才忘了夜多漫长。掌心的泪我到滚烫，只愿为你三生痴狂。落花满天，又闻清香，与你天地间徜徉。如果爱太荒凉，我陪你梦一场，赎回你所有泪光。这一路有多远，这30有多长，执手到地老天荒。风凄凄，雾茫茫，雨滚滚，雪漫漫，一步步都陪你同往。牵着手，别惊慌，管明天会怎样，哪怕注定流浪，哪怕海角天涯。手牢牢不放，爱念念不忘，人生何须多辉煌。浮华的终成空，执着的都随风，情路何须多跌宕。要遇多少风浪，心不再摇晃，一起细数着过往。陪你等风停了，雾散了，雨住了，雪化了，再遇见绝美月光。还有我在你身旁。这可是我祖师爷传下来的，传到我这里已经好几代了。此扇画的是仙山昆仑图，此扇乃仙家法器玉清昆仑扇。玉清昆仑扇。嘿嘿，姑娘还有何话可说？来，这位公子看看贫道说的可有假？ 的确是一把宝扇啊！道长所言极是啊！是啊，贫道只想寻回祖师爷的宝物，并非想与姑娘纠缠。你还是快走吧。这扇子并非你的东西。这么多人，这么多双眼睛看着，难道我能颠倒黑白，冤枉你不成？这明明是我在俊极山捡过来的。俊极山，不是早就没人去的荒山了吗？是啊，姑娘说话真是越来越离谱。你将扇子还给我！还你？ 哼！我没送你去见官，就已经便宜你了。道长这话怕是说反了吧？你又是何人？此扇是我一位故友的，并非什么祖师爷的宝物，所以我更愿意相信这位姑娘所说的话。胡说八道！我就问道长一句话：这扇你可会用？这既是宝扇，怎能随便用？哦，道长这就害怕了吗？你们是一伙的。此扇是个呼风唤雨的法器。 怎么，道长没有别的话可说了吗？我那位朋友可是眼睛里揉不得一粒沙子的人，若是让他知道他的法器被一个破道长据为己有，怕是会把你丢到不知道什么地方去，再也看不到这凡间景象了。贫道不识泰山，不识泰山，贫道不识泰山。姑娘，请收好此扇，勿要在人前招摇。此扇确实是个法器，可能会引来不少祸事。真的吗？
方才看到姑娘，像是看到了我那位故人。可惜他是个男人，你是个女人。我看起来竟像个男人吗？神似而已。姑娘，告辞了。姑娘，公主殿下，这扇子既然是你旧有的，不如送给你吧。送给我？你不是说这扇子是法器吗？反正也是我捡来的，留着它我也不会用。既然这扇子对姑娘有意义，不如就送给你。谢谢你方才为我解围。刚才那位道士抢，你却迟迟不肯松口。现在他跟我抢，我自然不会给。但是现在给姑娘，是我情愿的。这让我如何谢姑娘才好？不必谢，你收着便是了。这不好吧？姑娘不必跟我客气。如果姑娘觉得不好，送我一样东西可好？好，你尽管说。姑娘都不问我想要的是什么，便一口答应我吗？万一我要的是无价之宝呢？姑娘也不像这种人啊。就算姑娘要了，我也一定会满足你。我并不看重那些身外之物。那姑娘想要的是？我想要的东西很简单，随我来。殿下怎么会跟这个凡女人似的？你怎么从山下一路睡到现在啊？哎，现在才9月，你就已经冬眠了吗？太子殿下，臣已处理好了。只是臣发现，太子手腕上的伤并非是红莲叶火所伤，而是东荒特有的腐肉草所致啊。是本君不小心碰到的，先退下吧。是。方才我跟你说素锦的婚事，你没什么要说的吗？没有。好，那我们说点正经的。今日的奏折我都帮你看了，长海鲛人族一直是父君的心病，方才又提起了我。长海水军胆小怕事，并不擅长用兵，恐怕最后还要你亲自带兵平乱。我料到，我已有出兵的准备。不错，鲛人族的头领曾是擎苍的心腹，又不满这一任离境义军的管制，不早日除去，始终是个祸患。而且还有一点，梨苑的母后就出自这一族。幸好当年天君听了东华帝君的话，扶离境上了位。如果让梨苑继位，恐怕今日会更麻烦。就算当年是梨渊上位，也不过如此。擎苍那2个儿子，都不是什么君王之才，自然是比不上你，一出生就是储君，也从未让我们失望过。
放肆！鲛人族这件事需要得有好时机，最好是让长海水军向天族请兵，我们才能名正言顺地出兵。四海是封地，都有各自的水军，如果我们贸然出兵，会让诸侯以为我们想要收回封地，需要一个好理由。三叔所想，跟我不谋而合。那鲛人族的事儿就算说完了。啊，我就帮你带了这一日的仇事，也就这么一桩大事，却如此心累。来，说点私话。是你的私事。什么事？你和青丘白浅的婚事。天君方才在大殿上，命大哥和众仙官商议迎亲的礼仪。毕竟是胡帝唯一的女儿，马虎不得。方才定下的婚事，为何如此急着迎亲？我也不懂夫君为何如此着急。恐怕是因为你二叔出那档子事儿，怕再有变故得罪青丘吧。你去哪儿啊？找司命星君问些话。哎，表哥，怎么走得那么急呀？哦，是因为素锦要做天妃，去跟天君抢人了吧？这种话你也敢说，真是越来越不像话了啊！三殿下，素锦啊，听说天君急着封你做天妃，怕再不过几日，你也不用再向我问安行礼了。天君宫中天妃无数，素锦哪怕嫁过去，也还是要给三殿下问安的。素锦姐姐，你怎么才来呀？表哥都已经走了。你真的要做天妃吗？你是功臣之后，天君待你那么好，只要你说不愿意，他一定不会勉强你的。并不勉强，是我心甘情愿的。你不是一直喜欢的都是我表哥吗？这话，之月以后你就不能再说了，知道吗？哦，知道了。我来本是想看看太子殿下的伤势，既然太子殿下已经离开，那素锦也就告退了。去吧。反正我是除了帝君谁也看不上，以后谁也别想逼我嫁给别人。你呀，就别惦记帝君了。这九重天上，你惦记谁都可以，你夜华表哥也能给你做主，唯独东华帝君绝对不可以。不行就不行，你还加个绝对，吓唬我啊？你是不懂，也不需要懂。反正你记住了我的话，东华帝君绝对不用惦记。他那个人，纵使你有千百柔情，也换不回半点回馈。他又不是块石头，我对他好，他能不知道吗？他还真就是块石头。你看过天族的史籍吗？他最初是不知道从哪儿冒出来的神仙，连父神都不知道他的来历，所以他还真有可能是石头里蹦出来的。哼，你就吓唬我吧。哦，我知道了，你就是怕我真的嫁给帝君以后，按辈分你就要给我行礼。哎，夜华他表妹，我怕了你了，我真是怕了你了。你说墨渊上神和司音上仙的仙体是一道消失的？不错，当年昆仑虚余下的弟子疯了一样找他们，可始终没有结果。所以还有人猜测，
司音和墨渊上神已不是师徒之情，但又不想背负师徒的名分，于是借着异族大战诈死，与司音双宿双飞了。竟还有如此荒谬的事！就是因为太过荒谬了，帝君他老人家才编写了“双双归隐”这句话，让人写入了典籍，只为了堵住悠悠众口。照你所说，那玉清昆仑扇是司音上仙的法器，怎会流落人间？司音失踪的事，始终是天族的一个悬案。殿下若要深问，怕是谁都说不清。就算是昆仑虚那些上仙们也说不清。或许司音当年大战时，将这法器掉落了人间，是有可能。太子殿下说的那位拥有此扇的人，可有什么疑点？他只是个凡人，没什么特别的。你先下去吧。是。喂，你都睡了7、8天了，还不醒过来？这还没到冬天呢，你怎么就冬眠了呀？你醒啦？我还以为你要睡到明年春天了呢。你看这床被子好看吗？我就等着你醒过来给你看呢。太鲜艳了。我跟你说，虽然鲜艳了一些，但是我就喜欢这种大红色。你看我平时穿的衣服也都是那么素净的，偶尔换一下不好吗？你虽然长得不太好看，可这穿衣品味倒也不错。比起那些女神仙的云缎彩衣，这些素衣才最好看。你的绸衫，我不在时，可是发生了什么？你知道吗？虽然现在是9月，还不是特别冷，但是我听说蛇之所以你不要再拖了，就是因为你一个未出阁的姑娘，在我面前宽衣解带，成何体统？好心的姑娘给了我这床被子，我们一起盖上就不冷了。来，这样就不冷了，睡吧。玉清昆仑扇是个厉害的法器，你一个凡人竟然无法用，丢了也好，免得浑水暴露招惹太多。数千年月，只为花开那一面，就算来来回回错过又擦肩，你的喜悲有了我全都遇见，3000繁华只为你一人留恋。小殿下在找什么？米谷，你说姑姑怎么就没个什么信物呢？信物？就是那种让人一看就知道是青丘白浅的东西，或者是别的，让人一看就知道我是姑姑的人，看在姑姑的颜面上会忍让我3分的东西。姑姑她素来随意，除了这池子里堆积成山的夜明珠还稍显贵气以外，再也没有什么能够证明女君的地位了。算了。小殿下今日怎么怪怪的？好些日子不回来，一回来就在找东西。可是闯了什么祸事？祸事倒是没有，就是欠了个人情债。什么人情债啊？救命之恩，有人救了我一命。
什么？你何处遇了险啊？你受伤了吗？没。让米谷告诉姑姑，给你讨个公道回来。不必了，不必了，亏倒是没有吃。但我心想着，救命之恩并非小事，所以我想离开青丘一段日子，去报恩。报恩？报恩。小殿下，就这样走了？胡弟和四叔他们都来了。我当然要现在走了，如果让他们知道的话，那岂不天下大乱了？米谷，你千万不要说漏嘴啊！你就跟他们说我是外出游历去了，过几年我自然……几年？小点声啊你！这个你拿好了，这是姑姑给的要紧的东西，记得一定要交给他们。我走了。也不知道东华帝君是个什么样的人。小武几日都未露面了，莫不是又去闭关了？娘还真信他会闭关修炼啊？那是先前为了躲避桑吉的借口。这么说，就更加奇怪了。按理墨渊的仙身在此，他不会走太远的。在他心里，不是师父比爹娘还重要吗？娘不会连墨渊上神的醋都要吃吧？倒也不是你说的这个意思，只是娘对于当年送他到昆仑虚的事情，心里总是有些愧疚。凤九呢？怎么也不见人影啊？小殿下说他外出游历去了，叫你们不要担心，过几年他自然就回来了。真像小5年幼时，不让人省心。哦，对了，这有个小册子，小殿下说是姑姑留下来的，十分要紧，连我也不准偷看呢。坏了！怎么了？这册子上不但写着封印东皇钟的术法，还清楚地写着这东皇钟每7万年就会解封一次。算算日子，恰好是小武离开桃林的后1日。哲言，你是什么意思？说说清楚。也就是说，小武一定去封印东皇钟了。什么？难怪小武失踪前还曾问过我，若是擎苍没有被封印，这天下会如何？你们的意思是说，他知道东皇钟会解封，所以独自去封印擎苍了，所以才会失踪的。小武的个性我们是最了解的，有仇必报，更何况他是墨渊的弟子，绝对不会让擎苍破钟而出，危害天下。他一定是去了弱水。他留下册子的意思是，倘若他灰飞烟灭，这封印东皇钟的法术不至于失传。7万年之后还会有人再去。他这是准备去赴死。赴死？小武他怎么会舍得一次一次的丢下我们？终究是昆仑虚出来的人，心里装着天下苍生。我算着，他会有飞升上神的天劫。可是我想着他这7万年勤修苦练，法力应该没有什么问题。谁知道他是去替师父报仇，他一个上仙如何斗得过擎苍啊？娘，你先别哭。小武他就算再不济，他体内也有你的半生修为，无论如何也不可能灰飞烟灭的。小武是我白家唯一的女儿，想她年少的时候是多么的恣意，可是我偏偏要把她送上了昆仑虚。先是历经大战，
后来又是为了保住他师父的仙身，他日日的剜心驱邪。如今过了7万年，他竟然要去替他的师父报仇。都怪我，都怪我！如果我当初不让哲言送他到昆仑虚去，也不会惹出那么多的事情。都是娘不好。当初是我带上小舞去昆仑虚的。如你这么说的话，恐怕我也脱不了干系。啊，哲言啊，他最疼爱小舞了。眼下急火攻心，有些话你别往心里去。我怎么会和你们计较呢？不过眼下看来，最重要的是赶快找到小舞才是。是啊。啊，你先莫哭。小舞他承袭了你半生的法力，我们九尾狐和凤族、龙族都是上古的神族，殒命时会有天象显现。你看，星象也没什么异常，这说明小舞他一定还活着。不错，娘，这事情还没有到那么严重的地步，你先不要胡思乱想，小舞只要活着就好。都是怪我们儿时太骄纵他了，那么大的事情都不与我们商量，该如何是好？与其在这边胡思乱想，不如我们大家四处找找看。小美人儿，为何可怜巴巴地坐在此处啊？可是被谁欺负了？你是女儿身吧？你是怎么看出来的？我姑姑也喜欢女扮男装，我都看习惯了。你姑姑？你姑姑是天宫哪位娘娘啊？青丘白浅。什么？青丘白浅？是啊，就是那位未来的太子妃。是啊。那你是？青丘白凤九。哦，原来是青丘的小殿下。哼，那你可是跟着长辈一起来的？是来天宫谈你姑姑的婚事？不是啊，我是来报恩的。报恩？你报什么恩啊？你这恩又是报给谁的？报东华帝君的救命之恩。东华帝君？你这小殿下真是有意思啊！你是每句话都让我出乎意料。来，那你跟我讲讲。你是如何碰到东华帝君的？东华帝君又是如何救你一命的？如果你能带我进去的话，我就讲给你听。这2个侍卫把我拦在这儿有2个时辰了，一点都不通融。这好办，你跟我走。你能带我进去啊？你若是碰上寻常的神仙呢，还真难。谁让你今天碰到的是我？程昱元君，偏偏就是我能让你进去。走。啊，你这是要带我去哪儿啊？这不是说话的地方，先跟我走。哦。原来如此，所以你来天宫
还真是为了报恩的。当然是啊。以帝君在天宫的地位，他什么都不缺，那小殿下又想如何报恩呢？我想日夜陪在帝君身旁，总有一天他会有需要我的地方，然后我就可以顺水推舟的把这恩给报了。有道理。不过想要名正言顺的出入太晨宫，只有3种方法。哪3种啊？第一种，你要是这天宫位高权重之人，然而小殿下你不是。第二种，嫁入太晨宫。啊，这嫁进去，我是不是？怎么着，小殿下，你还真想这么做啊？没，我绝对没这个意思。我的意思……别解释，女人的心思我最懂。不过，就是要嫁，现在也言之过早，所以啊，就只剩下第3种了，也是最适合小殿下的，只是要委屈你一些。是什么呀？做婢女。婢女。小殿下，你干什么呀？入宫啊！这可是太晨宫。对啊，我知道。啊，你放心，虽然我习惯迷路，但我却认得那牌匾。你不要瞎胡闹了，帝君可不是这么好说话的人，他要发现你擅闯太晨宫，会把你丢出来的。帝君竟是如此之人吗？天宫中谁人不知谁人不晓啊，帝君就是这样的人，不好相处。你看我每天严苛的很呐。哦，他这人真有意思。小殿下才有意思吧？我不能与你多说了，我可是买通那位仙君，才有机会进入太晨宫，可不能浪费了。我问你，这天上哪位仙君有如此之胆量？我告诉你，你可不许跟旁人说。小殿下放心，我们算是知己。程昱元君。啊，你还真会挑人呢。现在天上恐怕也只有程昱肯帮你了。为何这样说啊？我是看她生得漂亮，觉得她是好人，所以我才求她的。你这是以貌取人。程昱元君呢，是从凡界收上来的神仙，同时也是3殿下的心上人。连宋，天君的3儿子。果然背靠大树好乘凉。哎呀，小殿下是个明白人。那是自然。哦，我真的不能与你多说了，你常来看我，我还需要你帮忙呢。小殿下，小殿下。你过来。那个仙娥是新来的？回公主殿下，这批都是今日新来的。帝君宫里怎么总是有新人？还是表哥好，身边常跟着的就是天舒和佳云，还都是男的。这批新来的都是最低级的，负责一些杂事，进不了帝君的身。告诉挑选仙娥的人，以后太过好看的不许选入太晨宫，会扰乱宫中秩序。是。哦，去那边。你就是那儿吧？那个仙娥触犯了太晨宫的宫规，刚被丢到下界。这个也不错啊。怎么？没什么。怎么突然来了一个这么好看的？听说是刚刚安插进来的。一定又是见了帝君魂不守舍，非要进来，想一步登天的。也不先打听打听，太晨宫每个月都几个人要被丢到下界去。
小九九啊，你是要留在这里长长久久报恩的，一定要老实，千万不能被丢下去。站住！去哪儿啊？去给帝君奉茶。谁让你去的？还要谁让我去吗？你以为帝君是什么人？她可是昔日四海八荒众神敬仰的天地共主，如今虽是将帝位让给了天君，可也是连天君连太子夜华见了都要礼让的人。你一个刚入太晨宫的小仙娥，就想进书房给她奉茶，你还懂不懂规矩？我以前住的地方没那么多规矩的。你是被人从下界哪个山沟沟里提上来的？青丘附近的山头。青丘？嗯。天族和青丘的交界之地？嗯。都说青丘荒蛮，不懂什么规矩，难怪。青丘荒蛮？难道不是吗？当然不是了。我们青丘只是民风比较淳朴，不像你们天族有那么多规矩，我们活得自由自在的。那就是不懂规矩。哎，我做什么要跟你这小仙娥说这些？哎，你过来。公主殿下有什么吩咐？这个人不懂什么规矩，以后不要让他到这附近来，免得冲撞了帝君。这些天你给他讲讲天宫的规矩，别让他给太晨宫和帝君丢了颜面。是，我凭什么要听你的呀？因为我是公主，而你是小仙娥。你若也是公主，就不用听我的啦。可惜你不是。你等等，住口！那是太子殿下的表妹，岂容你如此无礼？太子殿下的表妹？等等，太子是我姑姑的未婚夫婿，她是太子的表妹，岂不是长了我一辈？阿爹和姑姑都时常教导我要敬重长辈，虽然这个长辈的脾性不太值得人敬重，但也是长辈啊。长辈既然如此说了，那好吧，那我就先学规矩吧。怪不得公主说你没规矩，我同你讲句话，你竟也能出神这么久。哦，对，姐姐说的是。那我们现在去学规矩吗？学规矩？哼，你一个杂役仙娥，用得着学什么规矩吗？先跟我去洗衣房干活去吧。哦。怎么样啊？今日可见到帝君了？你多帮我拍2下吧，我都快要酸死了。累成这样啊？累成这样我也没有见到帝君，反而见到了我姑姑那个未来夫婿的表妹。她让我多学点规矩，然后那些仙娥就趁机让我干粗活。你姑姑那个未来夫婿的表妹？那不就是知月那个小丫头吗？她呀也是古灵精怪的很。怎么，你被她刁难了？什么小丫头啊？她比我还长一辈。若按你这么说，那在我和三殿下那段前尘往事里，我岂不是又长了知月一个辈分？那你
岂不是要换我婆婆了？所以呀，你如此当真做什么？你也不想想，若论辈分，那你姑姑和太子殿下也不是一辈人呢。神仙嘛，活得久了，这些就不太在意了。你呀，下次也不用怕他。别忘了，你也是个帝姬呀。对哦。等等，你刚才说你和三殿下的前尘往事是什么呀？没什么，就是一顿前缘。前缘是什么呀？没什么，反正现在是各自安好，互不纠缠。哦，原来还可以如此啊！为何不能如此？我们青丘九尾狐一族认定一个人就是生生世世。啊？真的？那你姑姑还不是和二殿下退了婚后，和太子殿下定了亲事？那是因为我姑姑没有和二殿下见过面。我四叔说过，我们青丘九尾狐一族都是情路太过顺畅，所以以至于所有的情节都落在我姑姑一人身上。不过我四叔也说过，既然老天爷给了我姑姑那么一副好容颜，那情路波折些也是应当的，不然总不能所有的便宜都让她一人占去了吧？你这么一说呀，我倒真是盼着你姑姑早早嫁入天宫，看看这四海八荒第一美人是何等角色。我姑姑她长得可美了。回忆不能再相认，就让情分